走入天与海难相爱，你同我相望于尘外，也无妨心思里满。你也是明年嘛，有没有特别的期待，或者说家里人对你特别的叮嘱啊？还好，因为我相信属猪的命都挺好的。同剧组的演员有穿红袜子之类的，自己到时候过年的时候会不会穿？红袜子我不太能接受得了，我最多就红内裤吧。爱已晕开，它如雨会散，情已断，不怕巧恨情心急又坏，情愫深浓，此生的情感才能被笑容。你回绝我的那句话，无异于推我入海，但你回眸的一瞬温柔，你拥我入怀。但山河破碎，大风飘絮，我陪你半生漂泊，浮生未厌，我伴你每分宿命，不是我们远隔天涯，跨越海角去寻你。你知道我最喜欢听哪首歌吗？好运来。怎么唱？喂，那在剧组过年是第一次吗？真正意义上来说应该算是第一次，就是不是在家过年，算是第一次伙伴们一起度过。对的。那么可能大家会，我觉得那一天可能会早收工，让大家都能够回去。